对，你前面看啊，那个，他就是每还有一个就唱歌要每一次都要打分，现在好像好一点，但还不够。你说后面的一个字，最后一个字怎么了？我每唱每一首歌，全部都是的，最后一个字就没了。最后一个字怎么了？最后一个字就没有泛音。啊，那就是没有气息不够，就是没气息的，对吧？那你先，那你不是你的换气呢？下看哪种？还唱这样泛音？再看有我有，哎，你状态不要动啊，哎，有我有。拉高音是很好，我也不知道我哪里变了。你就别动了，你们就坐一个地方响就行。喂，张老师，什么叫泛音啊？哎 ，vibrate。vibrate 啊 ，OK。你那个就是太大。